我觉得想的太天真了，因为那这没关系，我们就是假设。对，我觉得这就没天理了，你让下面的年轻人怎么活，是吧？我们都回到30岁，完了我们还拥有我们的一切，你们还怎么跟我们竞争啊？是吧？我觉得不太容易。但是我有一句话我说过的，就是我觉得我们拥有现在一切回到30岁这件事情，如果真能实现的话，那我觉得跟我现在做的也差不多。我会继续用我赚的钱去支持年轻人创业，或者说自己再去做创业的事情。就像我刚才说的，我反正也不是个搞学问的人，但是我曾经有过一句话在演讲的时候的，说我说我愿意把我所拥有的一切现在换回我30岁的青春，因为我做新东方刚好30岁开始一无所有开始做的，所以我觉得这样更加公平一点，就是说你要不要青春，要不要财富，大概就是这两个选择。但是我要选择的话，我会选择要青春，但是我肯定不会再去做教育培训行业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经历过一次了，你再去经历一次没有意义，或者说就不新鲜了，就是所以我会可能去做避孕套，这样的话更加有点意思，好像是吧，或者说造房子也行，是吧？搞软件我搞不了，我是文科脑袋，搞软件搞不了，但是我可以跟洪斌或者说跟老胡一样去造房子也是可以的，是吧？就总而言之要做过一种不同的生活，一定是既然如果你让我选择一种不同的生活，我一定要选择一种不同的生活，是吧？大概只有我的意思。